这个应该是我安卓投屏的最后一期，真的就像封面说的一样，是使用纯无线的方式来把安卓的画面和声音同步投到直播的电脑，不需要借助任何的外设软件。今天用到的软件是 Windows 10自带的连接，其投屏本质是使用了无线网卡的 Miracast 的协议，所以要用这种投屏方式的同学，电脑一定要有 WiFi 功能。这种方式也利好笔记本直播的用户，该方案不依赖路由器，所以电脑和手机只需要靠近就好，不需要在一个局域往下。台式机的朋友可能没有 WiFi， 那么可以考虑购买支持 Miracast 协议的无线网卡，比如我自己用的就是这个 AX200， 它是集蓝牙和 WiFi 一体。今天这个投屏不但能够同步传输音画，还可以将你的手机仅有的 Type-C 口流出来给你拿去充电，缺点那么还是一样的，不能够使用游戏内的对物语音。第一步就是需要把直播电脑的显卡驱动、网卡驱动都更新到最新版。笔记本用户需要特别注意，你需要把双显卡的驱动都更新到最新。同时在直播电脑呢，需要是 Windows 10的专业版，我建议是用1909以上的版本。如果是新系统，你还需要安装无线显示器这个功能，默认的话好像是没有的，都是需要手动安装。无线显示器安装完以后，咱们需要重启电脑，然后按照我视频的提示打开投影到此电脑的这个界面。我的建议是大家把设置都改成和我视频上的一样，然后点击启动连接应用到此电脑，把鼠标移到连接的顶部，把这个窗口调整为非全屏模式，至此在电脑上的操作就完成了。咱们到安卓手机上找到投屏相关的选项，不同手机叫法可能不一样，有的叫做无线投屏，有的叫做无线显示等等，大家需要自己去找。然后在可用设备这里找到直播电脑的名字，选中以后，电脑和手机都会有进一步的提示，大家按照提示输入这个数字，那么过一会儿就会投屏成功。如果电脑上没有弹出请求，建议重启电脑、重启手机，然后再重新进行上述步骤，重新投屏。投屏成功以后，默认情况下电脑鼠标是可以控制手机的，这个时候我们轻轻的按一下 Windows 键，那么这个鼠标就会回到电脑桌面，就是不会去控制手机。大家看我操作很犀利哈，但你们呢第一次可能都不会成功，一定要重复看我刚才提到的这几个关键的步骤，不行就重启。打开游戏，这个时候会发现游戏的声音和画面都已经在电脑上了，咱们只需要干一个事情，就是打开你的任意的直播软件，把这个连接的这个窗口捕捉到直播软件里，那么你就可以开始愉快的直播。怎么样？这个方法是不是超级的方便？至于投屏以后这个画面不全，那么我们可以按住 Alt 键把不需要的裁掉，然后再来拉伸这个画面，这样呢还是会不全，这个不太好搞，你只能是套一个模板，然后会好一点。